观众朋友，大家好早，欢迎收看新历10月初3公司第一台早起新闻，我是曹欣。第一条消息，美国总统 Trump 遇到武汉肺炎，现时上新的消息指出 ，Trump 会去到国家军事医疗中心大院接站，致使美国股市三大指数拢总跌。不过，学者表示，并未对美国经济有实际影响。也民主党的总统候选人拜登和副总统候选人贺锦丽采检的结果拢是验无病毒。川普确诊新冠肺炎，国际关心。总统蔡英文透过外交部向美国政府表达慰问，希望川普跟梅兰妮两早会合。透过我们外交的管道向美国政府了解，同时也致意。我们也希望川普总统伉俪可以在医疗团队的专业的照顾之下，可以早日康复。川普确诊的消息一传出来，和美国股票三大指数拢下跌。道琼指数机会也不大跌580点，告随日油元受压。地处学者认为，川普应该正紧就让恢复，对美国经济影响只是短期。股市的反应，当然股市对这种不确定的发展都很担心，但是现在看起来它不会有实质上怎么对美国经济的影响。北京医生康利发布的上新消息讲，川普有小可发烧，已经予伊药化，不过照美国的规定，确诊者才隔离14天。川普已经摆好的选举场，也国加拜登的第二场辩论，恐怕都有变数。民主党的拜登的阵营如何去因应川普因为染疫的这个大选的一个局势？那民主党如何因应很重要。那当然最重要就是选民去怎么看待这个川普因为确诊而隔离这个事件。民主党总统候选人拜登在推特对川普阿伯表达祝福，希望两个人赶紧恢复。伊也证实，伊家己做过2遍体检，结果拢是阴性。副总统候选人贺锦丽也同款是阴性。记者综合报道。美国总统 Trump 证实白宫一名幕僚确定得到武汉肺炎，伊甲看守即时检验病毒结果也确定染病，即战对11月总统大选会有甚物款的影响？各界关注非常。31岁资深幕僚霍普希克斯是白宫权力核心调兵的人士中阶级上悬的官员，也是川普翁仔某上亲近的人士之一。希克斯捌陪同川普在空军1号前往克利夫兰市参加福斯新闻主办的电视辩论会。30暗结束伫明尼苏达州的造势活动了后，希克斯出现淡薄症状，随即自我隔离并且进行检验。川普在伊伫福斯新闻的电话访问证实希克斯确诊。She did test positive. I just heard about this. She tested positive. She's a hard worker. A lot of masks. She wears masks a lot, but she tested positive. And I just went out with a test. I'll see what, because we spent a 电话访问结束无偌久，川普的推特小号星期二透早发布，伊甲第一夫人梅兰妮也拢确诊的消息。川普今年74岁，这个岁数是新冠肺炎的高危险群。伊的医生康利伫互媒体的声明表示，总统甲第一夫人目前状况良好，因计划踮伫白宫进行隔离治疗。伊也爱外界放心，讲川普休养期间应该会当继续执行总统职务。这场疫病，美国的确诊人数超过720万，夺走超过20万人的性命。一礼拜前，伫互媒体追究相关问题时，川普也阁叫美国人毋免烦恼，因为除了老大人甲心血管疾病患者之外，会当讲无虾米人受影响。2天前的总统候选人辩论，川普也阁考试拜登一直挂一个大喙暗，造势场面人数真少，甲伊的盛大场面根本就袂当比。I don't wear masks like him. Every time you see him, he's got a mask. He could be speaking 200 feet away from it. He shows up with the biggest mask I've ever seen. 虽然川普第一时间讲希克斯电话催暗，有媒体协调的委员却毋是安尼。31陪同川普在空军1号前往明尼苏达造势都无挂催暗。当这去的人包括川普的囝婿库许纳也拢无挂。克利夫兰辩论会现场迄天也是同款的情况，拜登随行人员，包括夫人吉尔在内，每一位拢遵守室内防疫规范，川普一家伙也都无。辩论过程，川普面向拜登一直讲，境外手传染问题同款互人关注。记者综合报道。咱台湾昨搁再增加2站带病入境，患者分别是按美国、日本回国的台湾人。另外，针对美国总统 Trump 确定染病即站，指挥中心表示，迄名治病的幕僚因为美国的总统大选，这2天拢对伫 Trump 身躯边进行竞选活动。不过 ，Trump 虽然并无接挂，这项恐惊是伊为着武汉肺炎的主要原因。
新冠病毒肺炎境外移入个案继续增加，指挥中心公布2名新增加病例，分别对美国甲日本入境，其中案例516例一直在美国工作，9月20回国探亲，入境时无症状，不过主动讲伫美国当地捌接触确诊者，8月28出现发烧，偏无比这症状。返来台湾了后，伫机场采检是阴性，不过继续伫厝检疫。就在9月24到30开始出现打扫症状，送医采检了确诊，即阵住院隔离治疗中。立基为前后2排总共12个人是列做伫厝隔离的对象。他的核酸检测的 CT 值35啦，所以算是蛮高的，可能是在8月底就已经开始有这个症状，发病比较久的一个状况。另外一名案例517例，在今年1月到日本工作，9月中下旬出现小可落屎、肌肉酸痛这症状，不在日本2摆就医，被诊断是感冒、病毒性感染。9月30回国入境时，主动讲有症状，机场采检了后送到集中检疫所确诊。接触者总共9个人列做伫厝隔离对象。而国外疫情上升，就连美国总统川普也确诊。曾连上强调，挂嘴罨是防疫上有效的方法，因为川普会去画到就是无挂嘴罨。川普他大部分时间都没有戴口罩，这个疾病在发病前2天，事实上就可能具有传染力啊。事实上，总统跟行政院长还有指挥官员都全程都戴口罩，戴口罩还是防止 COVID-19 的一个最有效的方法。总统府也强调，总统蔡英文相关防疫做法，包括挂嘴罨、量体温、保持社交距离等，拢依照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指引。另外，总统的健康也由专业医疗团队掌握。另外，对着川普确诊是不是影响疫苗处置？曾连祥是讲，疫苗是甲 COVID 签约，川普确诊甲疫苗研发无关系，那个处置疫苗进度未受影响。而对着美国防疫策略，强调也未因为川普确诊出现特殊的调整。记者综合报道。香港人士陈东家伫台湾杀害女朋友了后，走回去香港。伊捌答应死者的家属会来台湾投案，经过将近1档，有关无消息。张陈东家经过牧师跟何明强调，伊来台湾投案的想法并无改变，将委托律师安排。也陆委会表示，联络的管道已经建立好势，陈东家若决定要来台湾面对司法，一切依法办理。潘爸爸、潘媽媽，你哋好，我係陳龍佳。我再次為曉穎嘅事情向你哋道歉。2018年涉嫌伫台灣殺害女朋友嘅香港籍人士陳東家，透過協助伊牧師關和平公布這段錄音，除了佮向死者家屬會師咧，也表示來台投案嘅想法唔乜改變，佮希望喺10月之內對應來台灣。返台灣嘅想法一直都冇改變過。我會請我嘅律師安排返台灣自首嘅事情，請你哋放心。陳東家因為說烏青罪伫香港被判29個月刑期，去年10月出監了後，喺媒體頭前向家屬承諾會來台投案，卻遲遲無動作。潘曉穎嘅媽媽接受香港媒體訪問，要求陳東家趕緊到台灣投案，唔通擱拖，愛對起伊死去查某囝。陳東家為出啊，到即馬過將近1年，總算講要實現承諾。同家已經通知了有關台灣的律師，因為你們台灣這邊是假期，所以禮拜一應該律師就會向有關部門聯繫關於他回台的事情吧。如果陳賢確定要來台灣面對司法，隨時可以透過窗口聯絡，相關事宜已準備就緒，一切依法辦理。陸委會甲刑事局表示，目前無收到陳東家來台投案的通知，不過台港雙邊已經建立單一聯繫窗口，隨時應聯絡。也表示，這案件關鍵佇喺陳東家真實投案意願，甲港會責任感。記者綜合報道。今日報紙攏看什麼大代誌？咱做回來看賣。頭先來看《彭哥日報》，美國國務院頭擺甲香港列入去難民分配，甲伊拉克、庫巴共一個項目，將已經更加通過香港人自由意選擇法案，提供香港人臨時保護身份，讓因通快速變到難民的身份。指控表示，這就證明香港的人權當地倒退。索羅斯聯合報，國發會調整精簡基礎建設的經費，軌道建設的預算對半減，所謂建設的預算增加，也地方自籌款的預算也未調整，地方的財務恐驚會受大影響。有立委批評，最近正做競爭性計劃，更加積極是為選舉在布局。上尾是自由時報，屏東鄉村自9月中旬開始有紅豆鷹接續10月有藍豆鷹飛過境，大量的麻葉在空中活動，展現地方保育成果。
美国众议院提出报告，建议行政部门从咱国的驻美代表处改名做台湾代表处，来反映两国的关系。现时世界间啊，驻索马里兰代表处以台湾号名，其他国家以台北代表处称呼较济。学者分析，代表处若要改名，重点也是要考虑中国是偌济压力。咱国甲非洲国家索马里兰8个互设代表处，并且以台湾为名开设馆处，这也将是咱国即阵自我唯一的台湾代表处。美国众议院中国工作小组最近报告也建议行政部门应该爱甲咱驻美代表处改名为台湾代表处，来反映台美关系，也引起驻处改名讨论。断交的时候啊，事实上美方对于我们取什么名字啊，是有意见，要我们避开含有中国含义的字，避免搞成这个我们好像在搞台独，所以那个时候就避免用台湾的字，所以我们用了台北嘛。对着中国打压，咱国上百个外馆的名称拢无共款，差不多拢以台北为代表。即阵只有15个邦交国使用中华民国大使馆。其他像美国、日本拢是台北经济文化办事处，也是台北代表处，也是台北贸易办事处。2017年开始，包含巴林、巴纽、杜拜等有使用中华民国，也是台湾的7个非邦交国驻处，更加互中国打压，要求改名。即阵台湾自我管处若是要改名，学者分析也是爱看驻在国面对中国的态度。经济文化就表示没有政治关系，其实它的难处就是意愿嘛。那个驻在国，它跟中国大陆的关系，如果他们不介意、不在乎，那我们就改名字的机会就比较大。吴介正分析，即阵美中对抗，台湾改名也是一个议题，不过困难度也是真悬。而即阵台美关系上升，2017年所建起来驻关岛办事处，伫今年复设，要在10月70国庆显牌。即阵管辖正伫修理装潢，处长陈永莲进前已经经由私信拜会关岛总督格瑞罗，格瑞罗也对台湾复馆表示欢迎。记者综合报道。根据台北市观光团保局统计，去年发违法的日租套房129摆，罚金计共1324万。不过今年到9月尾，处分违法的日租套房降落到72摆。学者认为，因为疫情冲击观光，影响旅宿业者的经营，即马是政府加强稽查违法的日租套房上好的时机。台北非法日租套房，定创伫楼内的生命顶的大楼，业者特别还也还唔惊。即马受疫情影响，除了合法旅宿业者真艰苦，非法日租也第二惨。台北观团局统计，去年处分非法日租129间厝，罚1324万。不过今年到9月底，处分72间厝，罚737万，数量明显落波减少56成。国际客一般在台北占了70%，那国内30%，所以这70不见的话，估计还有2成是在苦撑，那关掉一半是正常的。台北市旅馆商业同业工会分析，台北非法日租主要客源来自国际自由行旅客，即马疫情影响人无来，自然断了非法日租的命脉。另外一个原因是地处检疫政策，检疫者需要写大的地址，一旦带非法日租，可以防抓到。加上后疫情时代，民众拢选择到花东离岛佚佗，也互都会区的非法日租深海生存。学者认为，即马是加强查缉，避免非法日租重新过来上好时机。有许多国际电平台，它并不这个遵守台湾的这个法令，所以他事实上把未合法的旅宿也会放到上面去修改法律，就是说，如果是平台去媒介这一些非法自治套房的话，那也可以罚平台。观光局统计，今年1到8月全台查获582间非法旅馆，罚5370万。旅宿工会认为，政府若无解决非法日租透过线顶订房平台，每个旅客非法日租将永远袂消失。学者也呼吁，政府需要赶紧甲平台业者沟通，达成共识，落价非法日租套房。记者综合报道。观众朋友，咱来关心国际消息。西班牙的自治区卡塔卢亚济支持独立的居民，伫10月初一踮首府巴塞罗那游行庆祝独立公投满3天。不过，煞伫经过政府大楼的时间，警察起冲突，15人互警察掠走。甲本所乡仔合作会西班牙加泰隆尼亚自治区的独派民众开始伫本所乡仔内底烧物件，了警车强制杀开乡仔，煞互失控的民众攻击。
10月7日是加泰隆尼亚2017年举行独立公投，刷获西班牙当局判决违法的3周年。900名支持独立的民众伫首府巴塞隆纳游行，伫经过政府行政大楼的广场的时阵，开始揢独立的国旗，批评政客无法度让加泰隆尼亚真正脱离西班牙独立，了更加现场改变环境爆发冲突。9月2日，因为今麦的加泰隆尼亚自治区政府主席托拉伫2019年选举进前有挂要求马德里当局释放主张加泰隆尼亚独立领袖的报条，西班牙最高法院判决托拉违反选举法，禁止伊做公务员18个月，佮要罚3万的欧元，差不多代表将近102万。这个判决又个引发支持加泰隆尼亚独立民众的不满。Vam fallar perquè van posar uns polítics que ens van dir una sèrie de coses i ens diuen que eren molt bona gent. I ara ja no volem bona gent, ara volem gent dolenta. Per guanyar una guerra no la guanyes amb bona gent. 加泰隆尼亚有差不多750万人，因为独立的争议，这几冬一直咧分裂。上新的民调显示，有42%的人支持独立，也不过反对的人有50%。这场庆祝的游行上尾后嘛造成15个人获拘留，佮有关键受伤。记者林世彤整理报道。2020年诺贝尔和平奖会伫10月初9公布，今年计共318人受提名，不过名单无公开。都有外国媒体预测得奖的人数有可能是新疆的学者，或者是香港民主运动的青年。2019年诺贝尔和平奖得主会伫台湾时间10月初9尾仔5点出来，12月初10举行颁奖典礼。这摆有318人被提名。进前挪威国会议员泰普林吉加德高调表示，家己提名美国总统川普。不过挪威诺贝尔委员会传统上未公开被提名人的身份，名单会保庇50年。把维吾尔族的声音传达给政府，促进维汉交流。让中文读者更好地理解新疆为目的建立的这个维吾尔在线。路透社整理几位今年可能开得奖人选，其中一位就是新疆维吾尔族学者伊利哈木土赫提，伊原本是中国中央民族大学副教授，后来自创网络媒体维吾尔在线。古泽区后来自中国政府压力坚持报道新疆正式进行，伫2014年被新疆法院以分裂国家罪名判无期徒刑，目前依然在服刑。就算幸运得奖，恐惊也无法度去参加颁奖典礼。Hong Kong people will not keep silence under the suppression of President Xi and the Chief Executive Carrie Lam. Carrie Lam must step down. 香港反民主派运动人士也伫今年得奖人的有称名单内，为2014年雨伞运动争取真普选，到2019年反送中运动反对逃犯条例，到今年港版国安法上路实施，民主派人士反抗空间愈收愈下。反民主派政党香港政治因宪国安法宣布解散，前主席罗冠聪流亡海外，阁被香港政府通缉。Всем привет, судя по всему, у нас обыск. Видите, вот дверь ломится, камеры заклеены. Какие-то чувачки прибежали в ФБК прямо во время летучки. Ну вот, поэтому под Новый год у нас вот елка, у нас дискошар. 由俄罗斯反对派领袖纳瓦尼成立的反贪腐基金会，也可能得到今年诺贝尔和平奖。纳瓦尼今年8月被人下毒，伫飞轮机顶悬痛苦哀叫，送医了被捕了，转往德国柏林接受治疗。这个毒物学检验结果显示，纳瓦尼是中苏联时代的神经毒剂诺维乔克。不过俄罗斯政府是无承认下毒指控。两位路透社记者瓦隆加乔索欧也可能得奖。两人伫2017年调查报道，缅甸罗兴亚危机时被抓，被违反政府机密法判处7年监禁。不过伫2019年5月，得到缅甸总统温敏的特赦，已经得到自由。其他可能得奖人选有美国国家安全局包厢前雇员，2013年被韩国局监控公民，被美国以叛国罪起诉的许诺登，甲以间谍法起诉的维基解密创办人亚桑杰，也有瑞典有名环保项目同贝里等人。记者综合报道。话倒转来，咱台湾讲到婚礼的顾客，真侪人都会想到咖啡，其实也阁有真侪形形色色的文化甲产业，几年来伫这片砖头在发展。但顾客文化发展协会就举办活动，带幼囡仔世界去眼界，了解地方的传统甲特色。
眼前是用无共材质的茶刻出来的作品，雕刻师傅蓝段忠当咧含囡仔真少解说。同款是雕刻师傅的曾新利，伊四界游览台湾古迹，将这个建筑刻做小小的模型。囡仔专心听说明，不是问问题。这款老工子的交流是真罕见。即嘛要有小朋友知讲这个艺品是什么材质，算讲将来你问因才会啊，因就知影。这是地方的文化发展协会举办的活动，带各县各中美术班的学生四界游览，找找这片土地的特色。因为我们今年第1年成立美术班，所以办这样的活动，我觉得非常有意义。特别是我们古坑地区有很多在地的艺人，非常有成就，艺术价值非常高。芳的旁边去饮着囡仔兄囡仔姐，点头来个有趣味的活动，让因感觉真新鲜。今天整个安排怎么样？还不错，很好玩。你觉得哪一关有没有最深刻的？这一关就是猜那个成语的，蛮有趣的啦。比手画脚，对。咱英国若讲到古坑，袂少人会想到，就日本时代就真出名的咖啡。不过其实有真侪文化产业，拢藏伫这个砖头内底。透过这款活动，通互囡仔深入了解家己的家乡，和这片土地培养出更较深的感情。记者综合报道。来讲武汉肺炎疫情正做影视产业的题材，中亚一个小国 Kyrgyz 最近推出一部电视剧，按百姓的角度描写大众伫疫情当中面临什么款的困境，也呈现国家资源不足、官员食钱的问题。倒伫民生顶的老先生扫甲真厉害，坐伫边的女士看起来真紧张。这其实是吉尔吉斯最近上档的迷你电视影剧《破晓进程》了也工课的情形。Сама идея она возникла этим летом, как раз таки в разгар пандемии, потому что Кыргызстан, наша страна, я считаю, что она понесла огромные потери во всех смыслах. И было даже время, когда по количеству смертности мы вышли на душу населения. 影片其中一段就是原本照顾老大人的女士，落尾家己破病啊，看好了的老大人甲家属，该插来去病院，予医生看。医生予因的答案说是病院无因所需要药品，该家属家己先提钱予伊，病院才有法度去买药啊，转来。Пандемия, жизнь вообще простого народа во время эпидемии коронавируса. И вторая большая тема – это подготовка и сами парламентские выборы, так как у нас скоро в октябре будут парламентские выборы. 法国 NGO 组织犯罪甲贪腐报告计划 OCCRP 上新的报道指出，新冠病毒疫情开始伫吉尔吉斯摊开，政府就以欠一做理由，甲民间募款220万，政府编的预算是有1570万。另外，佮向国际组织申请的纾困，前后2条加起来超是6亿2700万美金。今年4月20日，吉尔吉斯政府佮进一步修改政府的采购法，除了温存伫咧所谓的紧急状态之下，政府采购无需要经过正常的招标程序，书面嘛免公布项目，啊若是有偌济钱是用伫咧必要的所在，偌济钱是放落去官员的落地啊。这个答案敢若政府家己心内有数。记者综合报道。观众朋友，今仔日甲明仔载台湾大部分地区是多云到好天。敢若东半部地区有短暂雨，中南部山区过到了后也会有雷公雨。西部暝甲日的温度真差是真济，请观众朋友就要特别注意。咱做伙来看今仔日的天气报。北部地区上低23度，上悬33度。中部地区上低24度，上悬34度；南部地区上低24度，上悬34度；东部这边上低24度，上悬31度。咱来看未来3天的气象。
感谢观众朋友收看今仔日的早起新闻，我是吴昕，咱再会。